山妥台风还没来，住户连进出口的这个小门也要预先测试防水闸门装设的流畅度。另一头车库前的防水闸门已经装好，早上刚装的哦。对，刚刚而已，不是早上。哦、刚刚哦，为什么想到要装啊？上次淹水时候没有装，嘿，结果又来不及。先那个水闸门先装起来呀、啊，车子移到外面去呀、啊。这是今年七月份凯米台风来袭，高雄仁武街道淹水的情况，不少民众的家当在街上飘，家里也进水。这次的防台措施要做好做满。啊，主要我那惊最阴是嘛？最阴啦、啊。嘿，顶头应该惊到还是？大年妈哟，这个板子啊，啊，我们就直接用那个水泥控四周围隔嘞。它、啊、主要的目的是怎样？怕这个淹水就从那个防火巷进来呀、啊，像上次也是就这样子啊。高雄仁武区的居民定制白色板子，希望防淹措施再升级。而在高雄三民区这栋大楼，上次凯米台风时，地下室泡在水里清了三天，这次更是绷紧神经。管理员说的保守，但地下室出入口旁边已经堆好沙包待命，大楼的部分出入口也已经装好防水闸门，就连小小的地下室通风口也有防水闸门。有问题的话，我们管委会还有那个保全都会通知我们，那我们就会事先做营运。然后我们之前都有演练过闸门怎么使用啊，然后那个车子在闸门放之前的什么时间，我们就会把它开出去。那管理师会通知我们。看来住户都有共识，避免凯米台风淹水的窘境再发生，大家绷紧神经，因为谁都不想再次成为受灾户。东森新闻吴建义在高雄的采访报道。放球魂，舌尝真霸，看东森。